开箱。先祝大家复活节所有人都身体健康，快快乐乐 ，Happy Easter。一共是2个东西要做开箱给大家。这个 box， 这个盒子之前寄到单位，它是一个袋子，然后我把袋子撕掉了，然后但这里面的东西我都没有打开过。这个是爱马仕的2样小东西，我觉得这2样东西可以盒子拿掉，可以做配货，但是不是很贵的东西，但我觉得还是可以拿做来配货，如果是自己很喜欢的话。先开这个大的，这个大的东西我记得应该是什么？好，我开的好快啊，我自己没有看过哎。哇，好美的盒子！哇，这个真的是 true unboxing， 我没有看过，只是把外面的塑料袋子拿走。这样看我觉得大家会清楚一点。是一个 Kelly 的银色的项链，它是925纯银的。然后我还打过电话问过，我说，这个是不是一个 solo， 就是是不是里面纯银，整个这个pendant 这个挂饰都是纯银的。然后customer service 在电话里跟我说它是纯，就是里面全部都是银的，不是说里面是铁的，外面包一层925的银。现在把它打开来，这个真的是好，我还没有试过长度，但是他说这个网上，我这个是在网上买的 ，by the way， 忘了告诉大家，我没有去店里买，因为这个在网上经常都断货。但是当然，如果你在网上，我提醒一下，如果是在网上买，它就不可以当做配货，所以可以去店里碰下运气，或者你可以打电话。如果是打电话到那个Hermes 的客服，然后你就跟他说这个号码，这个东西的号码，然后他会帮你查到店里有没有，然后你也可以打电话打到店里，然后告诉他们你喜欢这款项链，然后他们可以帮你留在店里，大概最多可以3-4天吧，就是根据不同的 sales 我觉得。然后如果没有空去的话，又不需要配货的话，你直接可以在网上下单，或者如果店里有的话，你就不好意思，可以直接让店里帮你留，然后你去店里就可以下单。这样的话也可以算作配货记录，但是这个澳币是795澳币，是925纯银加上链子，但是我还没有发现它是怎么戴的，应该是穿到这里面来一扣，应该是这样，但是还挺难扣的对，这样的。然后哇，好美啊！哇，设计感好强。这就是一个像一个马扣、马衔扣一样的一个跟马具有关系的扣子。然后这个锁就是 Kelly 那个包包上的那个锁，就是他们也不是 Kelly， 就是它这个锁可能叫 Kelly 吧，但是这个在 Pickerton， 在小水桶还有很多它的有锁的那个包里，可能这个锁都是这样的 design 吧，不太清楚。然后这个我自己本身很喜欢，并不是为了配货，但是有些小伙伴需要配货买 Kelly Constance 或者是铂金包的话，我觉得这个挺美的。它应该也有白金或者玫瑰金、黄金的不一样的选择，但是我不是很确定，因为可以看美国官网先看一下，然后因为澳洲的货很少，所以大家看一下每个网站会有不同的选择吧，有的会有
白金的选择。那白金会更贵，但是那配货不就更划算一些吗？这是第一个，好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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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里面还看得到吗？不知道哦。第二个，这个大家都知道，这个是在爱马仕很 popular， 很多人受欢迎的一个零钱包，但是我一直没买。我买的这个，我就看网上突然有了这个颜色，我就好开心，好开心。然后也是，这个是我打电话到店里让他帮我留的，但是我没有空去，我就直接让他在电话里给我下单了。是他家最受欢迎的零钱包，性价比也很高。这个颜色很美很美，就是我当时一看网上有这个奶昔白，大家都看到这是一个奶昔白的一个零钱包，但是它好用在哪儿？就是有很多人把它当做钥匙包，还有当做一些一个是钥匙包，不好意思，还有一个什么？想到了再说。我现在想到的就是我买这个包，就是因为 LV 他家的这个包是这个钥匙包适合做卡包，但是如果你真要搁钱的话，你就要把那个钱折成4折才可以塞进去，然后才能拉上，因为2折它是搁不下的，就会凸出来，就拉不上了。但是这个呢，我买来，因为我已经有爱马仕的一个那个卡包 Kelvin 卡包，然后我看很多人推荐这个包，它就看刚刚好，它可以把零钱，把这个 notes 纸钞搁到里面，然后哇，完美！这个奶昔白的颜色很受欢迎，很受欢迎。这个网上也是买不到，但是我看网上有，我也是联系了客服，然后他们告诉我店里有，然后我就让店里帮我留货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很好的配货选择。这个零钱包用处很多，然后里面都是银色的写着爱马仕 Made in France， 它实际上是搁零钱的，但是我觉得你搁了纸钞以后，你还是可以搁零钱还有一些人想起来，你可以把它当做首饰包。我刚好有一个这个首饰，但是它这个没有给我一个袋子，但是你就是你有一个像 Tiffany 或者别的 Gucci， 它有一个沉袋装一个首饰，然后你就可以把这个首饰装在里面，然后外出的时候就也很方便，不会丢失。旅游的时候，它这个用处很多哎呀，好，所以我今天就可以开始用这个零钱包了。奶昔白简直是太美了不好意思，忘了说这个是Epsom皮，所以很防滑、粉黄膜，然后很耐用的一个皮质我还喜欢另外一个颜色，但是它没有货。Anyway， 我很开心买到了这个，算是给自己复活节的一些奖励吧。2个小物品都很美。好了。希望大家喜欢我的分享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请在下面留言，或者有什么问题可以留言告诉我，我也可以解答给你。谢谢，拜拜。